等一下来去一个很屌的地方，玩西妹的人第一个就是要改变。哇，大家好，我们最近搞了一个新的计划，新玩意。然后呢，前阵子我已经把它丢来前车稍微检查巡一下，然后把一些耗材换掉，引擎角啊、正时皮带啊，一堆有的没的啦，先整理换掉这样子。它正式出来了，直接开改 ，Let's go！ 哎呦，好像很顺哦。反正我们就是搞了一台这个。一般 K6 大家都是玩双门、3门。有一天在网络上就看到这台4门，然后状况看起来很好，我受不了，我就直接买了。我觉得就是有时候买车，你也是要看一下自己要的取向，因为像我本来就有其他车可以开嘛，买个原厂手只是想说就代步开，然后把这台车改帅帅的，在路上开。而且网络上看了很多照片，我觉得4门改起来一定帅。大家继续 follow 看一下这台车会变怎样。他现在是要去哪里？等一下来去一个很屌的地方，推荐玩西妹的人买到车，不管怎样，第一个就是要改这个东西啊，就看一下我们等一下要去哪。我们到了，我们今天是来修车，因为这台车它出了一点问题。它坏了，那我们就是来稍微做一些调整，让它到它该有的水准，就是给它一点疏通。Let's go。我们现在找到这台车坏掉的原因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就是你气流从这边进来，然后进到这里之后呢，直接被打乱。跟讲话一样，不能嘴巴塞着东西讲吧，对吧？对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想办法把它修好。现在我们要找到新的问题点，这个阻止它的一个顺畅度。这边太塞了。对。那我们待会就是跟师傅讨论看一下，要拿它怎么办，因为真的蛮困扰的哦，这样真的蛮困扰。现在这样不好开了。现在就是它因为它换了白铁，然后白铁的上去之后，声音变比较薄，可是感觉变比较小声。然后他们决定把我前面那一颗再拿掉，就是再修更漂亮一点，修更漂亮一点，对，一次修好，一次。斜出炮管。2天转，哇，复活了，车终于修好了，哦，快不行，我讲不出其他话。那我们现在就是一次性的把内装异音、引擎的异音、风切声、对，胎噪什么的，一次解决，底盘的异音完全解决，完美的解决了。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想要参考我们的方法。对，那我等一下就是稍微让大家体验一下我们今天修的这个项目，它带来的一个顺畅度。没错，顺一个吗？直接顺一个，直接顺一个。
车被修的真好，完全修好了。那这雨刷怎么用？修车就是这么一回事，学会了吗？对了，不撞了。